你是不是想要构建自己的网站，而通过网上来赚钱，而又苦于自己是一个对编码编程一窍不通，或者是刚刚接触代码不懂得编程，而今天这一款软件通过 AI 的方式来帮助你来写出自己的网站。那么这一款软件呢，是亚马逊开发的 Code Whisperer。那么这一款软件呢，非常适合新手去使用，它可以按照你的想法 AI 的方式给出适合的代码的建议，帮助你编出属于自己的网站，或者是属于自己的软件。所以这种 AI 代码生成器是非常适合刚刚学习代码编程的朋友。更重要的一点，它可以免费的提供个人使用，无限的提供你代码的建议。所以作为一个代码编程的新手来说，是一个非常适合使用的一个工具。它还提供了50次的安全扫描，也就是你写出来的代码有没有安全性。如果你写出的代码存在有很多的漏洞，那么你的网站和程序就很容易就被一些黑客攻击，损失了是你的金钱和数据，所以缺乏了安全感。那么这一款软件呢，可以让你每个月提供50次的安全扫描，让你更加了解你自己的代码究竟存在了哪些安全漏洞。所以对于个人新手学习写代码一个很好的助手。那当然，如果你是一个专业的代码编程人员的话，那么你更加适合去用到它的专业版，只是$19。如果你是一个新手开发者和一个刚刚接触代码开发的朋友来说，是一个很好的起步的工具。那软件呢，它是自带有这个代码安全的检测功能，可以检测到你写出来代码存在的一些漏洞，立即给出一些修复这些漏洞的建议。你的程序的安全性起到一个很好的作用。而且同时呢，它的程序的工作方式呢，15种的编程语言提供我们去选择，所以你习惯用哪一种开发环境，也就是简称 IDE。 而等会呢，我会告诉你如何安装 Visco 在你的电脑上运作这个智能的编辑代码的生成器。它可以呢提升开发人员的工作效率，达到57%。所以很多代码呢，它都可以提示你如何去写出你需要的代码。那我们下面来卸载一下 Visco。 这边呢，我们来到它的网站的官网，看到呢有苹果版和 Windows 版或者是 Linux 版。那看你的电脑是哪一种系统，根据你自己系统的需求来卸载。当你安装了软件之后，你会看到像我这样一个界面，而且呢，你要找到亚马逊云的 Code Whisperer， 那只需要在左上角打入 AWS， 我们搜索它的插件，发现呢，我们搜索到这就是亚马逊云的这个工具插件，然后呢，我们点击安装。当你搜索出来之后，你会看到下面有个 Code Whisperer， 我们点击打开。你这里呢，点击打开之后，看到是有个 Start， 也就是运行。我们点击运行，然后呢，来到右上角这里呢，看到这个搜索栏，我们选择的是第一项来建立我们的账户。这个时候呢，它会弹出一个对话框，也就是我们来拷贝它给出我们的这个代码来连接到你这个软件。我们点击复制和开始连接这个软件。下面看到呢，我们需要点击第一项 Open， 也就是把这个网站打开来连接这个软件。这个时候呢，就要把刚才我们复制的这个代码把它填入进去，然后点击下一步，然后就接着我们填入你的之前如果在亚马逊云已经有注册过的电子邮箱，那么你就可以填你的电子邮箱，然后呢下一步。好，这边我们填一下邮箱，点击下一步，填入你的名字，然后再下一步，然后把你的在邮箱里面收到的验证码我们填入进去，然后继续下一步，然后呢填进你的密码，然后呢我们继续连接到你的系统，最后呢就允许亚马逊云连接到 Visco 的这样一个插件数据，因而可以呢访问你的这个数据。我们点击允许，
这边呢可以看到已经成功的连接好了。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左边是运行的时候呢，可以看到是一个绿色按钮。那如果你要暂停的话，点击暂停。因为亚马逊云呢，它会读取你在操作的时候的一些数据。如果呢你不想它读取你的数据的话，那你也可以呢通过这个齿轮来设置。因为我们点击齿轮会来到这里，把这个钩给去掉。因为一个插件已经成功的安装在 Visco。 如果呢你要在操作的时候呢，也是根据 Visco 的操作的方法来操作。你只要在这里输入你提示语，可以用的是中文，也可以用的是英文。那关于 Visco 的一些具体的操作和教程，还有更多的一些问题和学习教程，在这里呢你可以通过它的官网，在这里呢教你如何去运作和操作的。如果你对于这一款 AI 编辑工具来辅助你编写代码感兴趣，你可以呢通过下面的链接来点击注册和体验。如果你懂得如何去编程，如何去写应用程序，你就可以写出属于你自己的网站，从而你可以通过 Fiverr 来接单，可以帮助别人写程序或者是写网站，你就可以赚取非常高的收入了。你可以在 Fiverr 这里可以搜索到很多这些程序员在这里为别人写一个程序，就是几百美金、80美金或是100美金，他的收入是非常高的。如果你懂得了学会了如何写代码的话，那你要赚取这些收入是非常轻松的，也是去到哪里你都可以呢通过这种方法来赚取收入。只是拿着一台电脑，你就可以赚取这些美金，赚取这些高额的收入了。好，今天的话题就分享到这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一期再见吧。